喂，你们猫是不是都这么口不择言啊？什么叫我是他的人？真是主仆不分，明明我才是主人。哎，你干嘛吓他呀？小酱油不怕，我们不跟臭猫玩。什么小酱油？名字都起好了。对啊，要不是今天小酱油出来打了天酱油，你呀，早就被玉夫人抓住猫耳朵了。就凭他，说的跟刚刚中招的不是你一样。身上有山茄花的味道，肯定是中毒了。这薄荷草心凉，可以清热解毒、驱散风寒；加入蜂蜜，可以促进毒物排出来。死猫当做活猫医吧。叫什么叫？又不是没见过。你赶紧把衣服穿起来！老爷，夫人，怎么还有猫耳朵啊？真的假的？来不及了，来得及，我有办法。看，要不是小酱油出来打了酱油，还有我这薄荷蜜，你呀现在都变不回来。那不是因为这个身体太过羸弱，区区杏黄彩怎么能伤到我？不过，看在你为我这么紧张的份上，不跟你计较。谁为你紧张？没有吗？我可是闻到了心虚的味道哦。想挨揍了吧？你属鸭子的吧？嘴这么硬。同样是猫，怎么差别这么大？你拿我跟它比？不然呢？喂，你还是想想办法，怎么找锦鲤吧。我答应过你，一定会帮你找到红魂珠的，你放心。哇哦，好自信呐！说的好像刚刚中招的人不是你一样。我那招叫引蛇出洞，我是拿我自己当诱饵，不然敌人怎么会出现在我们面前？刚才发生的所有事情全部都在我的掌控当中，你懂什么啊？行了行了行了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是来辞行的。一切都在掌控之中，自己的属下都搞不定。好，你们俩，你们俩。你说吧。虽然你占据了少将军的身体，但你并不是我主人。今日我阻拦玉夫人，是为了不让我的主人受到玉夫人的算计，丢了少将军的尊严，失了墨家长子的荣耀，与你毫无关联。我想好了，既然少将军不在了，我也没有留在这里的必要了。好，既然你决定要走了，今天我送你一程。为何带我来这儿？我饿了不行吗？哎呀，香喷喷的狗不理包子来喽！哎，你这人怎么抢我包子呀？怎么回事啊？放给我！小贼，滚
光天化日之下聚众闹事，这可是京城。过来！谢谢哥哥，谢谢。你以后就跟着我吧。我知道你在想什么。你怎么会知道？我怎么不知道？少将军的记忆呢？全部都在这里。这怎么可能？怎么不可能？某种程度上来说呢，我跟你的少将军融为一体了，所以他那个记忆啊会影响到我。要不然你以为我会对你如此宽容？否则，上次你刺杀我的时候，你觉得我会那么轻易放过你吗？难道这是上天给少将军第2次机会，让他重活一次？这些钱呢，拿去用吧，以后啊好自为之。走了啊。还有这个，痉疮药涂了吧。喂，这前后差距也太大了吧？我不是跟你说过吗？一切全都在我的掌握当中。其实莫修然的记忆并不会影响你的思考和判断。你这样说是为了不让他伤心，对不对？小薄荷，我听得到。你呢，就不要自作聪明了。我把洛风留在我身边是为了让他服侍我。虽然洛风不是有多么能干，但是跟你比起来，哇，强太多了。死要面子。我们少将军可谓是猫中王者，拥有最柔顺光滑的皮毛，最流畅优美的体型，最锋利无比的爪子，自然可得万千宠爱。哎，你给他下什么药？我需要给他下药吗？哎，你看，小酱油长得多像你啊！这萤火怎可与皓月争辉？这小秃鹰简直跟我们少将军那是相差108000里。哎，杜姐姐，这小酱油能先放你们店里吗？当然可以啊，我这里啊别的没有，鱼，管够。我不同意。轮不到你来管。我在玉离星统领数十万只猫，在天离国统领数十万将领，就这么一个拖油瓶，我治不了他。在这里，我才是你主人，你得听我的。谁是主人还说不定呢。切，那就来比试比试，看看谁才是真的主人。哎，给我下来说话。我在这里舒服，你在那里说话。好，那我们就来一场1对1的对决，谁赢了谁当3天主人。哎呀，还有时限呢，对自己这么没自信啊？我那是让着你，